弘一法师说，如果想要自己的能量场干净起来，就不要随意与他人产生纠缠。记住一句话，我尊重你的命运，更理解你的局限，无所谓你的行为。如果你在想一个人的时候，这个人一定也在想你。这个叫量子纠缠，微观的量子世界和广义宏观的多维宇宙空间结合在一起，就是佛道文化。释迦牟尼和老子所讲的宇宙统一的一体，量子世界的视角，两个量子产生纠缠是超越时空概念的，因为整个多维宇宙时空是一体的，没有单独的时间，也没有单独的空间。量子速度也是没有速度的速度，从地球到银河系边缘，从远古到现在再到未来，从天堂到地狱，就是一念之间，瞬间到达，一念天堂，一念地狱。当然也在于你的量子是什么能量，一念天堂的高维能量，你就能到达天堂了，一念地狱的低维能量，你也就去地狱了。光速只是三维宇宙的概念，而量子速度是整个多维宇宙空间的概念。当然，量子纠缠也是跨越平行空间的，有量子纠缠才会有缘，也就是高维能量关系，才会有缘起缘灭，才会有一切存在和发生的因果关系。只是你的缘足够强，因果到了，纠缠得足够深，你们这一世便遇见了。如果你经常失眠睡不着，说明有人在记挂你。从心理学家说的角度来说，如果你在深夜睡不着但又很困的时候，很有可能你当下正出现在别人梦里，而且那个记挂你的人也会导致你出现在他的梦中，或者你在生活中突然想起那个人，说明那个人的灵魂共振到了你，甚至突然就联系你了。如果缘分尽了，两个人都互相放下了，那么量子纠缠就自然消失了。在我们生生世世轮回中，我们和很多灵魂相遇，在相遇的时候结下了一些缘分，这些缘分就是我们讲的冤亲债主，有欠债的，也有还债的。无论去了哪个时空，只要债务没有还清，缘分没有聊完，在轮回转世中会不停地遇见，不停地纠缠。所以我们只有看清本质，拿回自己的力量，带着感恩之心，珍惜爱，去化解这些纠缠，方可燎原。女孩子一定要少闲聊，保护好自己的能量场，千万不要和人随便发生关系。这一点男生女生都通用，因为一旦你和这个人发生了关系以后，你们之间的能量场就互换了，就会发生量子纠缠。如果这个人是情场老手，他的私生活比较乱的话，那他就会和很多异性发生能量的交换，那么他的能量场就是不干净的，是乱的。如果你这个时候再去接触他，或者和他发生了关系，那么就很有可能导致你的能量场变得不好，自然你的运气，你的财运，你的能量都会降低，
这就是我们经常说的烂桃花。而为什么还有很多人说我们要去接触那些能量高的人？那是因为我们去接触能量高的人以后，你的能量场才会变得更好，因为你们两个会互相滋润，就会拥有更好的生活。而一旦你接触了能量场差的人，你就会发现自己好像总是做各种事情都不顺心，感觉生活当中很压抑很难受，但又不知道哪里出现了问题。这个时候你就要考虑是不是身边的这个人带坏了你的能量，或者吸走了你的能量。无论你是男人还是女人，都不要随便的跟人发生亲密关系。当两个人发生了亲密关系，就完成了一场能量交换，从此以后两个人就会相互影响，就像量子纠缠。所以女孩子们千万不要和别人随便发生关系。作为一个三观正的男人，千万不要随便去碰那些夜场或娱乐场的女人，她们身上汇聚了太多的戾气以及各种低级的能量。当你被这些能量纠缠，你的运气、财运都会受到很大的影响。这就是所谓的烂桃花，而是要多去接近善良且正能量的女子。女人同样如此，千万不要接触那些渣男以及低级能量的男人，否则你身上凝聚的福气会在一夜之间被破坏，10年功力毁于一旦。现在很多年轻的人为了寻求短期的刺激，经常沉溺在花花世界里，不断拉低自己的能量级别，这是最愚蠢的做法。若沉沦其中不能自拔，长期来看，你的运气、财运、事业运，甚至整个人生的走向都会出现巨大偏离。因此，我们要保护好自己的能量，不要和任何人纠缠，尤其是低维能量的人。当你不断地和烂人发生思维链接，你的频率节奏会马上乱掉。如果你觉得一个人频率不对，就要马上拉黑删除，断了交流通道，不随便接触人，不随便沟通交流，保持稳定情绪、频率、节奏。那我们怎么断掉量子纠缠呢？怎么才能做到这样？首先对自己100%的负责，从党靠要觉醒，从受害者心智觉醒，从颅内高潮觉醒，从业力纠缠觉醒，从外界植入觉醒。对别人没有期望，没有投射，把80%的时间拿来打磨自己，成长自己，然后只对外输出价值，和别人只建立价值链接，及时提高自己认知，别和其他人量子纠缠到一起，不批判，不说教，不回应任何负面的信息。马克思说，人是一切社会关系的总和，我们每天都在从身边人身上吸纳能量，周围人的能量就决定了我们人生的高度和成就。如果可以，请多接触能够在灵魂层面滋养你的人，他们像一道光一样的射入你的内心，给你带来温暖和希望。所以世界上最好的关系
就是彼此滋养。如果你觉得一个人似曾相识，那你们必定有量子纠缠，也就是佛说的缘分。量子纠缠对人而言，就是灵魂和意志的交流。如果两个人灵魂相似，那么他们之间就会有量子纠缠。人很多时候可以由大脑和理智控制自己的行为，但是无法控制自由意志和灵魂。女孩子就要好好保护自己的能量，所以保护自身能量最好的心法就是不入局。如果你总是因为一些人事物消耗自身的情绪和精力，那就要考虑你的能量是否能支持它的消耗。人的能量和精力都是有限的，与人交往就是能量争夺的过程。一旦跟随了那些和你磁场不匹配的能量和情绪，就会陷入对方的局中。简单来说，对于不靠谱的人，不用尝试去改变。善者不变，知者不言。若不得不与之纠缠，请你记住一句话：我不同意你说的每一句话，但我始终给你说话的权利。有缘人，在这里我要非常郑重的，并且以最科学的方法告诉大家，为什么不能发生婚前性行为。你可能不知道，一旦你发生了性行为，你就跟对方进行了量子纠缠，也就是进行了能量的交换。这个能量的交换不仅是你与他，而是你们家族9代人的交换。如果对方是积善之家，必有余庆，那还好。怕就怕对方是积物之家，自私自利之家。如果他们是积物之家，那就一定必有余殃。如果你并没有跟他结为夫妇，但是就要开始承担其家族业力，它是真真实实存在的。家族业力它其实就是能量，也就是阴阳两股能量。它包含了什么呢？疾病、气运、性格、秉性、习气以及命运等等。我们一定要知道，真的不能随意的去交换，也不能够随意的去进行量子纠缠。所以我们一定要爱惜自己的福报，爱惜自己的身体。另外，母亲属于阴，如果你没有结婚证的保护，就发生这些行为，对母亲的健康也会受到影响。如果对方不以结婚为目的，而跟你谈恋爱，甚至发生这种关系，他是极其不负责任的，就容易承担因果。感情债全部都是现世报。如果你们并不适合彼此的对方，就势必会造成一方的伤害或被伤害。现在的感情因果来得特别快，都是现世报，不要去给自己找麻烦。所以女性们也好，男性们也好，请你们足够的尊重自己，尊重对方。因此，我们女性的择偶或者是男性的择偶都非常至关重要。我们一定要去看他们家庭的氛围和磁场是否是正的，他们是否是自私自利的家庭，他们是否是善待他们的老人，是否有孝心。很多业力非常严重，不是我等能够承担的。请一定好好爱惜自己的能量以及家族的福报。我们要自爱，要守护好自己的能量，
凡是做什么，一定要认清带来的后果。有些是看得见、感受到的影响，有些是看不见的、感受不到的影响。不要因为自己的冲动去破坏原有的磁场。不随意，不是不随心，要慎重。女孩子们没结婚之前的性行为确实很不好，所以你要控制住你自己，把持住，不要因为一时喜欢冲动未知，后果带来很严重的。所以女孩子们选丈夫要看人品和家风，磁场干净，家族风气正的人家才是首选。其次，交朋友也要慎重，该断马上断，不然真的很影响运气。时时觉察，时时内省，及时调整自身能量状态。有缘人，当你学会守护自己的能量，不再与外界随意发生量子纠缠时，你便能更清晰地分辨出那些属于自己的积极力量。此时不再让负能量侵入你的生活，将其原路返回，才能真正掌握自身的命运。弘一法师说，凡是负能量的东西都不要去回应，回应就会与之纠缠，纠缠就会受其损耗。只要你内心不接应，它所有的恶念都将原路返回。所以一句都不要回应，要聚集正能量。人的精力有限，要去做值得做的事情，要聚集正能量，不要去回应负能量的东西，不要让负能量的东西去消耗你对生活本就不多的热情和定力。回应负能量就会与之纠缠。和傻子吵架的人，说不清到底谁是傻子。你若不傻，你就不该和他争吵；他若不傻，也不会陪你争吵。能和傻子吵架的人，本身就是傻子。你要接受，这个世界上就是有的人很闲，就是有的人很无聊，把抬杠当成自己的本事，把胡搅蛮缠当成是讲道理，把你的回应当成是对他的侮辱。如果对方的处事方式和生活原则并不是你喜欢的，远离就好。对一个人的蔑视，不是吵到让对方服气，而是视而不见。如果你讨厌一个人，不是去劝对方改变，而是加把劲离开他。如果当前的环境让你感觉不爽，不要站在原地不停咒骂，因为咒骂只会消耗自己的能量，并不能改变，对你的人生也于事无补。你就该做的是想办法离开。01，我们要知道成年人的交往只筛选不教育，负能量的人和事远离就好。他人对你的恶念，只要你不接受，他将原路返回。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人能伤害你，真正能伤害你的是你的在意和计较。你若不伤，山河无恙。有些人回头看一眼都是你的错，他有他的境遇，你有你的人生。不要在别人的口中修行自己，也不在别人的眼中寻找自己的世界。拿你当情绪垃圾桶的人，他只要遇到一些不开心、负能量，
就会找你倾诉，找你吐槽。对于这类人，一次两次都是可以倾听的，甚至可以给予一些正解。比如与印记法则相关，可以试着跟他讲，如果你脸上没有污渍，那么在镜子里面也照不出来。如果这类朋友完全听不进去，还是一味向你吐槽以及发泄负能量，这一类人的建议就是将他放生，将他交给自己本人的命运剧本。02，一个人的修为不管有多高，总有他无法多化的人，那些大德也是这个样子的，更何况是你我这等凡夫之辈自身的能量场不是那么具足及稳定，遇到一些冥顽不灵总是负能量的人，他只会拉低你的能量场，让你很久都缓不过来。当我们自身的能量还没有稳定，还不强大的时候，远离愚痴人是为最吉祥。那些骂你的、挖苦你的、讽刺你的人，对付他们最好的方式就是不要给予回应，因为他们给出的讽刺谩骂是他们给出的负能量，一旦你回应了，就等于接收他们的负能量，一接收马上与之能量共振，自己的心神会受到很大的影响，有可能难受一晚上都睡不着觉。相反，如果你内心不接应，外在不回应，他们所发出的那些恶念的负能量通通都会原路返。很多时候在生活中，我们会遇到许多喜欢用粗口言语辱骂的人，当遇到这些人的时候，大多数人会觉得十分的愤怒，甚至去用辱骂去还击。但当你以同样的方式骂他的时候，你就中了他的圈套了。所以做好自己，让别人说去吧。03，我们要明白，万物的背后皆是能量，而语言也有非常大的能量。圣经上讲的一句话言即肉身，你讲的每一句话都会变成你的身体，都会变成现实。这是语言的能量，语言是意念的产物，它是意念有声的表达，本质上是震动的能量场，是你身心能量气场的一部分。从全息的角度说，语言就是你，就是你的身体，而语言具有很强的震波，且有一定频率，你所表达的每一个词都有特定的震动、音调和意愿，能够在物质层面吸引与之相对等的一切。语言流动起来，立即具有强大能量，一旦这个语言被说出来，就能够像魔杖一样在你的生命当中创造出相对应的结果。语言震动的频率越快，穿透力越强，你所说的每一个词、每一句话都是有生命的。有些人喜欢粗口言语辱骂他人，或在背后说别人的坏话的，他可没想到，听到的都是他自己。骂人的声音就像魔音一样，听得最多的人伤得也最深。当口出恶言成为习惯后，经由自己的耳朵日以继夜的聆听、灌输，久而久之，这种语言就成了心田的种子，早晚会给自己创造厄运的果实。
所以遇到辱骂、恶言相向，甚至诅咒，如果你不回应，不动心，不动念，就不会共频。这样你在你的天堂，他在他的地狱。如果你回应了，你会和他的负能量产生链接了，你们就共频了，你就会受到他负能量的干扰。你只需要如看戏一般，看他在那表演。当你真正抽身出来的时候，反而会升起慈悲之心，觉得他可怜，因为他向你输入负能量时，说明他心里已经负能量满满了，炽盛的负能量在燃烧他，不觉得他可怜吗？如果对这种事情无法做到不回应、不动心、不动性，那是心力还不够强，可以使用一些净化磁场和提升能量的道具，帮助自己。所以把自己的心修好，心净化了，自然远离负能量的人。04，给所有女生分享一个度人无数的道理：凡是负能量的事情都不要去回应，凡是回应则会与之纠缠，纠缠则会受其损耗。只要内心不介意，他所有的恶念都将原路返回。所以一句都不要回，聚集正能量，少在烂事上纠缠，少为不值得的人生气，守护好自己的能量。气定则心定，心定则事顺。当有人向你发出恶语恶念时，最好的回应就是不回应，远离负能量。你不接收的能量就会原路返回，回到原地。爱出者爱返，福往者福来，恶出者恶果。凡是有负能量的东西都不要回应，只要内心不接应，他所有的恶念都将原路返回，所有恶毒的话都像一支回头箭。我们慈悲的第一步是不轻易被外界的负能量带走，不帮助他人在自己身上造恶业。而当你一次次对自己的情绪负责，拿回自己的力量，不再无觉知的投射纠缠，理解他人对自己的评判，疗愈因内在匮乏，如刺猬一样满身向外扎的刺，慢慢柔软下来。慈与悲救在你的身心生发了。当你陪伴自己走出痛苦，自然也会心生喜舍，想要他人快乐。如果想让自己的能量场干净起来，就不要随意与他人产生纠缠。记住一句话：我尊重你的命运，更理解你的局限，无所谓你的行为，确实也无关痛痒。只要你做到不跟人纠缠，就可以维持一个良好的心态，人生的顺利。没有什么诀窍，低维的看方法论，高维的只看能量场。做好自己与你无关的事，不要去参与；无关紧要的事，不要去争对错；无法改变的事，不要去纠结别人的评价，不要太在意。人生无非3件事：自己的事、别人的事、老天爷的事。你能做到就是守护好你的善良，做正能量的自己，影响他人。所以我们保护好自己的能量，不要过多的与他人纠缠。
愿我们发善心时，所结的便是善缘，美缘便可转化为福报。人有善念，天必佑之。愿你我正心正念，修好自己，断掉身边一切负能量的人事物，去接触高能量磁场，去提升认知，修炼内在，敬畏因果。有缘人，感谢你看到最后。如果今天的影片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，回复一句守好能量，不纠缠。愿你保持正心正念，守护好自己的能量场，好运自然发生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右侧的订阅按钮，与我们建立更深的连接，随缘加入会员，与同频之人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传播善知识，功德无量。